有时阵阮讲的话，大人要你听，嘛无想要了解阮想要爱的是啥。一点叫面对时间，哪会晓大细声？真正唔知是毋是恁捡来的囡仔。这款的厝内愈来愈无想要看，是搁榴莲哪有分某体的门神哪？有时阵嘛有想过死死的脚开外头太做狗，嘛开赢做人食袂溜热。原来家庭有问题人嘛是真多，会当互相理解做伙苦，摇老母老爸你才有感觉到温暖，感觉家己活的。咱就是别人嘴来搭发狗的少年家，认为阮规工为开餐做无介意读册，拢是去外佚佗毋食囡仔斗做伙，观念已经打死阮嘛变大家做解说。有落时久，阮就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老光学功夫欠钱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休息到小团团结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会当快乐斗阵加笑无聊。少年，有落时久，阮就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读册较袂晓学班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袂晓变较憨猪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无人理解无温暖的无聊。少年。读册爱做梦的囡仔，真正有向厝要学功夫嘛，真打拼。人贩做拄斗阵着去，互恁叫佚佗啊。歹过的社会观念，放屎进厝的人啊，是恁遮的人加关心理解家己囡仔，用爱用鼓励加用其他时间来陪伴，着袂互伊连外去找温暖所在靠活，嘛袂互伊无说你真正往歹路去行。有落时久，阮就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老光学功夫欠钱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休息到小团团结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会当快乐斗阵的笑无聊。少年，有落时久，阮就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读册较袂晓学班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袂晓变较憨猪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无人理解无温暖的无聊。少年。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老光学功夫欠钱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休息到小团团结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会当快乐斗阵加笑无聊。少年，有落时久，阮就是恁讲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读册较袂晓学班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袂晓变较憨猪的无聊。少年，阮是无人理解无温暖的无聊。少年。